来，各位车友大家好，今天小豪来快速的跟各位分享两个就是最近比较常发现的两个问题点哦，然后废话不多说，我们赶快进入主题，就是第一个就是我们那个最近Q 秀这个 EVO 系列玩的人越来越多，就是它最高阶的系列，这是可以换接收机的。它可以换接收机的这个版本呢，它有一个小问题，我们最近发现，就是像这台就是 MR03 的 EVO， 然后它现在是没有插接收机的状态，你就看到你每次你要插接收机，我拿一个接收机好了，你每次要插接收机的时候你就会发现，拍谁不好拿。它接收机其实很小颗啦，然后你要插的时候，像它的母孔在这边，公的在这边，你每次要插的时候，你就会发觉这两条白线，其实这两条就是开关的啦，开关的线，它会挡住。有些比较严重的，你会发觉说它在装的时候不服贴。那你有的还好的话，你就是在装，你就觉得很好，可以直接扣上。但是我们上场在跑，我们发觉其实有这个几率，但不是100%，有这个几率，它会因为你在装，它稍微接触没有那么好，稍微有点浮动，你撞到的时候，它会稍微松开一下，然后瞬间再回来，就会造成有些人觉得，我的转向怪怪，或是油门怪怪的。尤其我撞大力一点，我可能慢半拍，它其实就是短暂的失去讯号了。其实很简单。要怎么解决呢？有些人想说我在上盖干嘛？贴个双面胶干嘛？其实这也可行但是我们的解决方式其实比较简单，跟大家分享一下。就是我们会把这两条线拿个小工具之类的，刚好我手边没有有小工具之类的、镊子之类的，稍微把这个线稍微挑开一点点，你也不要硬扯。你如果没有信心的话，我建议你把整个上盖拆开来，会比较好施作一点。就是稍微挑开一点，让它线跑开一点。你的接收机从线底下穿过去，再安装。我这边刚好拿一个安装好了，就是你注意看，这个是030，它刚好它就是接收就是在线底下。其实这是一个小动作而已啦，这是大家都做得到，但是这个东西就可以避免掉你碰撞的时候会有那个瞬间失控的问题的疑虑，不是100%到时候原厂来骂我说东西被你们吐槽并不是，这是我们发现的一个小问题大家有03 EVO 的人可以去尝试看看。那还有一个问题点，就是也是最近比较有车友提出的，就是有人发觉说，为什么我的车光打开的时候，它就会有一个转向会一个电子的声音尤其甚至我在转的时候，它会那个的声音也会跟着在持续。其实大部分就两个问题点。第一个问题点就是有可能你本身你转向机构，你的不管是轮座、下座下球头、上摆背、上球珠等等，或是转向齿、转向机构，万一有哪里不顺，它卡住了。它就会，因为它是数位的，它会去侦测你的相位。你如果说相位不准的话，它就会一直帮你做一个修正的动作，所以你会感觉到这个声音怎么一直不管怎么样就是存在。那还有一点就是，因为现在这些电控它已经做到很厉害了，它非常准确，甚至它已经时时刻刻在帮你做修正。尤其你车子转向机构比较新、比较紧的时候，它会修正的更严重。这个时候其实也不用 care， 就是你只要确定你的转向机构各方面都是顺畅、没有问题的，你在跑起来也很安定、很听话，不会说转向会 K 笑或是什么错乱的状况下，其实就不用理它。但是它是有解决的方式，它可以利用 ICS 跟电脑或手机连线去把它的感度、方向的感度等等这些东西、维持力等等，去把它降低，让它没有声音。但是你的转向反应各方面，其实它就会慢那个一点点。
哦，所以小豪建议大家就是照我刚刚讲的，就不要太介意哦，就是其实有一点点声音，其实都还算正常。有时候跑一跑久了，它其实整个磨合顺了就 OK 了。好，今天就跟各位分享这2个小小的问题点哦，希望大家有一点收益。好，谢谢各位，请各位记得订阅小豪的频道，按赞，谢谢各位，拜。